大家好，我是玉姐，熊哥玉姐吟游趣，乐龄乐活乐逍遥。第55讲西双版纳原始森林公园。西双版纳跟缅甸、老挝、辽国接壤。我们入住蓝星酒店时，签一份合约书，说我们不会跨境到其他国家。瓦洛就在中缅边境上，去那里要另外申请许可证才可以到那里。蓝星酒店的老板娘说，缅甸正在打仗，你们千万不要去啊。西双版纳的风情跟泰国真的非常相似，马路上都是白色的装置塑像，这些像还会喷水，让整个天气会显得比较凉爽。要去野象谷，上午出发，在楼下看到有人在出租电动单车，问了一下老板，时速最高25公里。在西双版纳，它的空气都是优良的，植被非常丰富，绿意盎然，就去看看吧。首先经过了8公里，到达原始森林公园，我们要过去看看。想说先到野象谷，回来再参观这个公园。往前再骑了约5公里左右，有一点云雨，地上湿湿的，电量应该是5格，变成2格又毛毛的，万一骑不到怎么办呢？当机立断，掉头回航到原始森林公园。往下是下坡，电量又变5格，怪怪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到原始森林公园去游玩。进入园区，首先看到的是湄公河海底世界，门票要180人民币，任何人都没有优待。原始森林的门票是45元，60岁以上、70岁以下是半票，70岁以上是免费。电瓶车一趟40元，来回60元。在这么一个非常有绿意的原始林里面，应该是散散步吧。到孔雀放飞的地点，时间不对，也没有孔雀放飞的活动。我们继续往前行约10来分钟，到达双龙瀑布，是乐器演奏的地点，但也因时间不对，我们继续再往前出发。过了10来分钟，就到达了热带雨林公园，有热舞跟竹竿舞表演。在进入公园里面，首先映入眼帘的是猴子山。虽然猴子是圈养在一个固定的区块，感觉它要蹦出来不是困难的事，所以沿途都有告示牌，猴子出没要小心，不要喂食，也不要去骚扰它，避免被伤害。热带雨林区块分为 A、B 2段，都有索道及垂降的惊险活动，这叫另外收费，规定55岁以上就不准玩。我们都顺着 A、B 索道的路线往前行，在原始森林里面享受芬多精。旅行团为赶时间，只走 A 段，我们走到 B 段就觉得非常的清幽，没那么嘈杂。园区的步道是用竹片编织而成，就是我们拿来当篱笆，它拿来当步道，走起来也是蛮舒服的。它有一些弹性，但就不适合赤脚走了。园区内越来越商业化，他们的作为比资本主义国家的资本化还要资本，每样都要收钱。电瓶车大概10几分钟，收费50块人民币，会不会太贵了呢？我们走的并不是很辛苦，而且是缓坡，回去就变下坡。
大概都是给旅行团，因为他们赶2个景点，用平车来赶时间。我们不赶时间，慢慢悠闲的走是非常棒的。有些绳索桥，他们就把它当作收费的景点，帮你挂上一个安全锁，让你在那边走。在台湾很多这种桥可以免费走的，还有一些桥梁或是可以超捷径的地方都被封死，可见为了电瓶车有生意做，把一些不该封的地方封了，封了以后又可以减少维修费用，真是一举数得。商业化真的蛮严重，到处都有电瓶车，有的可能5分钟、10分钟走得到，也要收个10块、20块。很幸运，我们走完热带雨林公园，外面就有个泼水活动，划定一个区块，民众跟工作人员可以在里面自由泼水，满是热闹。当我们回程走到双龙瀑布，又碰到乐器的表演，他们的风俗习惯打鼓，各种乐器的演奏，节目是非常的棒。4点多到孔雀放飞的场地，可惜放飞的时间是5点10分，还要等1个多小时，忘记了，就直接打道回府。早上看熊哥骑电动车弯来弯去的，也看他一直在注意码表，我还蛮担心的。这样子骑到野象园适合吗？在路上的时候，感觉野象园好像天候不佳，那我们就到原始森林公园吧。一车车的游览车载来了不少的游客。我记得在上海的时候，听别人讲，领队原则上是不知心的，带队能赚的钱，一是园区的电瓶车，2是中餐的并桌。现在又增加了一项，就是看自费的表演。西双版纳对于优待票是60岁到70岁之间的老人可以买半票，要到70岁以上才可以免票。我们还没进入园区，外头就有自费的水底世界，门票180元，这是自费行程的，没有优待票。前天在云南民族村的歌舞秀有半票的优待，我是很想看的。看其他的秀都很贵，而且没有优待票。有些团体就进湄公河水底世界，大陆人现在也都好懒哦，都坐游园车，来回40几块，比入门票还贵。旅行团都会鼓励团员坐游园车，如此比较好控制。到了那里几点就可以看秀，看完之后再排队下山接另外一个秀。刚开始是缓缓的上坡，我走得非常的慢。到达山顶时，有竹竿舞的表演，我就让熊哥先去看吧。之后游客就一拥而散。广播中左边是非遗物质文化展，希望大家可以去参观。我们一般是讲 UNESCO 非遗文化遗产，我近距离一看，它改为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，也就是说以中国的立场，它把它列为非遗文化遗产，而不是全球认定的 UNESCO 非遗文化资产。里头展览的东西相当的多，还有播放非遗物质文化遗产的影片、歌舞。这2片歌舞是它的精髓。
我在那里就把它录了下来。参观的民众并不多，也没有打扰到我的录影。隔壁馆是土特产区，领队应该是没有蒜头，都没有推荐团员进去采购。不管是 A 段区或 B 段区的丛林活动，1段区全部丛林活动要收350人民币，直接乘以5就相当于台币的价格了。记得我们去泰国时 ，Phoenix 曾有一次安排我们去做这一些丛林的活动，是很有趣的。大陆对年龄的限制提早了点。我们上次去骑骆驼，认定要55岁以下才可以骑骆驼。玩滑沙也是55岁，好吧，我就冒充我是55岁以下，就顺顺利利的玩了一趟。在我55岁时，我觉得我的各方面体力还是很棒的啊。为什么就要限制我们不可以玩呢？在走步道的时候，步道是用竹子编的，如此比较不会滑，是很有特色的。相对应韩国的步道是用麻绳铺着，走起来还有一点弹性，相当的好。只是用竹子编的话，就比较不适合推婴儿车了。而韩国是用编织，则会比较顺畅的。走下山的时候，刚好是再过2-3分钟，就是民间乐器表演。其中葫芦丝的表演当然是非常精彩的。让我受不了的是它的扩音器声音好大哦。iWatch 提醒超过80分贝的声音，我很希望把耳塞塞起来。他们就要用这个放送的方法来让附近的游客赶快过来看节目。大扩音器对着在场的游客，声音实在是太大太吵了。回去的过程想说4点多还早，可以到汉町公园去晃晃。在骑电单车途中遇到孔雀健康公园，公园还蛮大的，进去瞧一瞧，就沿着公园边走。哇，这个真的是老人的天堂，到处都是麻将桌、象棋桌或是扑克牌，就是大家围了4个人啊，几个人就那么玩起来了。听他们讲，他们玩的金额也不大，也没有人在那边抓。这个或许是健康麻将、卫生麻将吧。回程熊哥觉得还早，他安排可以去看看星光夜市。无意中来到孔雀主题公园，这个公园应该是当地人的休闲地方，一桌桌的麻将，也有打扑克牌，也有玩围棋。这里是老人娱乐的地方，只是他们的麻将是打13张的。我就问熊哥，13张的打法跟16张有什么差别呢？有一桌少了1个人，还想让我们进去填桌，以便开打。算了，16张我们还会打，13张真的是不会。他们的麻将粒子好大哦，真是特别为老年人设计的。我们在不经意中看到版纳客运站，原来这个车站有很多的班车是可以到各景点的，我们在网络上都查不到。
很多观光客应该是不知情的。比方说到中科院植物园，单程票价23元，如果我们在城市集客中心坐来回是90块钱，差蛮多，差1倍。或许交通工具是不一样，毕竟也只有70公里左右，也还好。而且客运的班次大概半个小时一班，如果坐90块钱的话，早上9点出发，下午4点接回来。万一提早结束了行程，又要等到4点，不如坐客运还比较方便，半个小时就有一班。我们误打误撞来到水纳客运站，哇，这里的客运还不少诶，直接扫码他们的客运 APP 都可以在那里买票。会员说，假如没有坐上，这一张票就报废了。正在研究如何搭公车来版纳客运站搭车呢？我们沿途回家，看到老苗芋10元泡脚，光泡脚最多40分钟，10元没有错。如果还要按脚，或者是肩颈，20分钟要各加30元，共40元。我们选了肩颈20分钟加泡脚各40元。其实在店里大家都在泡脚，也是一个聊天的场所。我们就问了一些景点的问题，同时说我们可能会坐客运车到中科院植物园。他们说前面就有一个版纳客运站的补票站，应该是一个中途站吧。如果前面客人没有坐满，这边就可以补客。得知是在水泥厂对面有一个小店面，旁边是诊所。果不其然，临时车站被我们找到了，下次要去中科院植物园就方便多了。在泡脚的时候，又得到另外一个讯息，也就是在我们住的地方坐2站到水泥厂，那里就有一个补课的地方。我们过去时太晚了，已经打烊。回到社区，老板娘带我们把电单车还给她，再换一辆更新的，明天挑战野象谷。明天我们先到野象谷去玩，中间来这儿买票。明天是星期天，游客会比较多，我们等星期一人少的时候再去中科植物园。回到蓝滨酒店，我的最重要的是在1111光棍节赶快买东西，找桑蚕丝的衣服，哇，都是断码的，好便宜哦！我一口气买了6、7件。要买檀香的熏香，现在也有对折的，我也买了2个檀香的卷香，点一次可以4小时，让整个房间很清新。希望来得及寄到厦门的怡享酒店，我就可以带回台湾咯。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拜拜。